高雄市政府官员和议员们共同拉下红色彩球，宣告千人喜爱玉活动正式开始。高雄市圆明会主办的千人喜爱玉活动今年迈入第三年，参与活动的人数也越来越多，不论是年长者或是小孩都很喜欢，还有小朋友穿着万圣节的服装来参加。好不好玩？好玩，好玩。有没有吃过爱玉？有吃过爱玉，刚才也喝过了。那你喜欢喝吗？喜欢。第一次说爱玉吗？对啊，爱玉好棒，好棒哦，好棒哦。平常喜欢吃爱玉吗？喜欢，喜欢，太喜欢了。高雄市爱玉的最大产地是桃园区，目前总种植面积就有150公顷，每年能产出9万公斤，价值7000万的产值，是桃园区很重要的出口农产品。谢英雄区长也亲自到市区推销。爱玉啊，无毒，无毒啊，加上我们老农西。河床以上的这个高海拔的爱玉啊，这个质量最好，所以欢迎大家到我们桃园区来订购。我们每年会利用我们爱玉盛产的季节呢，结合我们农业局来做爱玉的行销推广。那我们每年参与的人越来越多，我们希望我们邀请我们的都会区的市民朋友呢，亲自体验喜爱玉，让他们觉得说。吃到爱玉其实是很容易的事情。近几年，民众对健康和食品安全意识抬头，原乡部落无毒的农产品也渐渐受到喜爱。尤其爱玉除了可以食用，也富含凝结酵素，是一个相当好利用的高经济作物。记者报道，高雄市采访报道。